这是点了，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我是主持人卓玛。本期的主要新闻有：达赖喇嘛尊者表示，人类当前必须让内在产生和平的念头。瑞典将驱逐刺探流亡藏人情报的中共间谍。司政致函悼念印度前联盟部长加斯万特辛格逝世。司政罗桑桑格谈西藏的地缘政治对美印等国的重要性。美国会中国委员会举办网络听证会，强调绝不会停止关注西藏议题。加拿大安大略省议会通过法案，将7月份定为西藏遗产月。格西扎西次人荣获澳大利亚宣慰勋章。驻日内瓦和伦敦办事处透过视讯直播举办感恩达赖喇嘛尊者活动。藏人行政中央选举事务署宣布2021年流亡藏人大选日程。下面请看详细内容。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于上周一9月21号在印北达兰萨拉的勤宫透过视频向位于美国纽约和平工作室组织主持的和平对谈节目中致辞。达赖喇嘛尊者首先指出，在过去人类运用大量钱与科技知识制造核武为主的许多暴力武器，但当今人类的思想应该受到巨大变化，而且人类也开始更加严肃地正视和平的重要性。同时，当前的疫情对人类经济所造成的损失惨重，因此尊者认为，如果人类仍然关注武力，那既不切实际又是过时的想法。大家应该关注如何使世界变得更加和平。达赖喇嘛尊者还强调人类应该倡导和平理念的责任。尊者并表示，和平并非从天而降，同时也是暴力的对立，而暴力的制造者为人类。既然人类有能力制造暴力，那更加有责任创建和平的世界。尊者同时指出，和平来自于关爱别人，包括关心70亿人类的福祉。与此同时，因马来西亚穆斯林青年运动和藏传佛教文化中心的共同祈请，达赖喇嘛尊者于本周一9月28号，以佛教与回教的共同价值、慈悲与怜悯为主题，与马来西亚伊斯兰大学奥斯曼巴卡尔教授进行对谈。尊者在与巴卡尔教授对谈时指出，佛陀不断地强调慈悲心的重要性，而穆罕默德传递的最主要讯息也是慈爱。所有主流宗教一再强调慈悲与爱的重要性。尊者并表示，现今人们遭遇的诸多问题，实际上是人类自身制造出的产物。唯有回归人类原本的特质，慈悲与爱心，这才是人类存在的关键。另外，瑞典法院于近日下达一项命令，将驱逐涉嫌为中共从事间谍活动的藏人男子。该男子被瑞典警方指控涉嫌从事间谍活动，于2018年被监禁22个月。在该名男子于近日服刑期满之际，瑞典安全部门认为该嫌犯在瑞典居住将对国家安全构成威胁，因此决定将他驱逐出境。该名中共间谍多级监参，现年52岁，于2017年的2月26号午夜被瑞典安全部门逮捕。瑞典南特敦法院于2018年6月15号开庭审理，并指控其从2015年7月至2017年涉嫌重大非法情报活动，而遭判入狱22个月。此外，印度前联盟部长、印度人民党国会议员加斯万特辛格于9月27号不幸在德里病逝，享年82岁。藏人行政中央领导人在闻悉恶讯后，随即致函进行悼念。藏人行政中央司政罗桑桑格与西藏人民议会议长白马琼乃在调研信中
代表藏人民众对加斯万特辛格的不幸病逝表示哀悼，并感谢逝者长期以来对西藏自由事业的支持。与此同时，位于美国华盛顿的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于本周一9月28号上午举办了一场网络研讨会。藏人行政中央司政洛桑桑格应邀参与了这场网络研讨会，并以印中美背景下的西藏地缘政治意义为主题发表了演讲。司政洛桑桑格在演讲中谈到西藏与美国之间的历史关系，并追溯了西藏与美国前总统间的友谊，特别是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曾被迫逃离西藏前往印度寻求庇护时，美国前总统艾斯豪温与尊者之间的友谊。鉴于中国对西方在意识形态上的分歧以及对人权问题的无视，司政勒索森格敦促民主国家与中国进行竞争，而不是简单的合作。司政指出，美国根据新津阁政策放弃西藏是一个严重的错误，并强调了西藏在印度地缘政治背景下的重要性。另外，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主席吉姆·麦戈文与共同主席参议员马可·卢比奥于本周三9月30号主持了西藏人权状况与国际回应听证会。据悉，美国西藏行动中心的资深战略研究员丹增多杰、人权观察中国部主任索菲·理查森以及南印扎什伦布寺主持席加仁波切等透过视讯出席了听证会。议员麦戈文在听证会上呼吁美国政府加强其对西藏的政策，并敦促参议院尽快通过2020年西藏政策与支持法案。而议员卢比奥则表示，中共当局长期以来对藏人的虐待，包括剥夺藏人的身份与宗教认同，是一种可耻的作为，而我们绝不能停止关注这些行径。国际深远西藏运动主席马提奥·梅卡奇在听证会上通报了该组织在2020年展开的运动，并呼吁美国政府尽快任命西藏问题特别协调员。此外，加拿大安大略省议会于上周四9月24号一致通过一项法案，并将7月定为西藏遗产月。据了解，该法案是由加拿大安大略省藏裔议员普芝嘎波切女士提出，并获得了该省藏人协会、西藏妇女会等加拿大藏人团体的广泛支持。而该法案旨在表彰藏裔加拿大公民与安大略省付出的重要贡献，同时也帮助人们建立有关西藏议题的意识，并为教育下一代提供机会。议员普芝嘎布切指出，这不只是为藏人社区收获胜利的果实，同时也是获得包容的象征。他并表示，7月对于世界各地的藏人是很重要的月份。我们作为一个社区庆祝7月6号这一天，而这天是拥有加拿大荣誉公民称号的达赖喇嘛尊者的华诞。与此同时，藏传佛教格鲁派重要学府下密院的前任堪布，现在澳大利亚从事教育工作的格西扎西次人，于上周四9月24号正式被澳洲昆士兰州州长授予澳大利亚宣慰宪章，以表彰他对宗教及教育领域做出的卓越贡献。据悉，该奖项最初于今年6月于坎贝拉总督府宣布颁发给格西扎西次人，但由于疫情而延迟至今。格西扎西次人是第2个荣获澳大利亚宣慰宪章的藏人。居住在澳大利亚的藏人朗杰次人曾于2007年荣获该勋章。另外，为了响应藏人行政中央推出的2020年感恩达赖喇嘛尊者年，驻日内瓦和伦敦西藏办事处分别于9月26号和29号邀请专家和学者就中国的压制政策和西藏历史为主题举办网络研讨会。
驻日内瓦办事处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召开第45届会议期间，邀请西藏、东突厥斯丹、南蒙古和中国人权团体的代表和学者讨论有关中共对藏人、维吾尔族和南蒙古民众日益增加的系统性镇压政策。此外，藏人行政中央驻伦敦办事处邀请苏格兰阿伯丁大学人类学和藏学系高级讲师、苏格兰议会支持西藏小组前秘书长马丁·米尔斯博士，通过视讯直播向20多名伦敦的藏人青年讲解了包括西藏伟大的国王松赞干布如何统一青藏高原、建立吐蕃帝国，以及他如何通过军事、外交和联姻扩大吐蕃帝国影响力等西藏真实的历史。请继续收看今天的最后一则新闻。根据流亡藏人宪章和选举法相关规定，藏人行政中央选举事务署于本周一9月28号召开新闻发布会，正式宣布藏人行政中央司政和第17届西藏人民议会议员选举的日程。选举事务署署长汪堆次仁在新闻发布会上宣布，藏人行政中央司政和第17届西藏人民议会议员的初选日期定于2021年1月3号，正式选举日程定于2021年4月11号。在当天的新闻发布会上，选举事务署还根据流亡藏人选举法相关规定，针对司政候选人发布相关指导和准则。观众朋友，以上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